少女峰位于瑞士伯尔尼高地，是阿尔卑斯山区的著名山峰，海拔4158米，被称作欧洲屋脊，以其独特的尖峰和壮丽的景色而闻名，吸引了世界各地的登山者和游客。2001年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列为世界自然遗产。阿尔卑斯少女峰的形状十分独特，它呈现出一个完美的三角形，四面都是陡峭的山壁。因为其陡峭，所以登顶对于登山者来说是一项极具挑战性的任务。尽管如此，每年仍然有许多登山爱好者前来挑战攀登这座雄伟的山峰。在19世纪初期，登山运动开始兴起，瑞士的阿尔卑斯山脉成为登山者们的理想目的地之一。然而，在登山历史上，它一直是一座非常危险的山峰。许多登山者在攀登过程中失去了生命，使得这座山峰被赋予了一种神秘而又危险的形象。1811年8月3日，Johann Rudolf Meyer 和 Hieronymus Meyer 两兄弟成功登上了少女峰顶。1893年 ，Adolf Geierzeller 萌生了修建通往少女峰的铁路隧道的想法，以便更容易到达其南侧的冰川区。隧道的建设耗时16年，山顶车站于1912年开放。当时的目标是从位于山内的最高火车站乘坐电梯到达少女峰山顶，但由于第一次世界大战的爆发，完整的项目没有完成。尽管如此，它在当时也是世界上最高的铁路之一，并且今天仍然是欧洲最高的铁路，也是地球上唯一一条穿越常年雪线的铁路。如今，攀登少女峰已经成为世界各地登山者的梦想之一。为了确保登山的安全性，瑞士政府对登山者进行了一系列的限制和要求。登山者需要接受专业训练，并且必须在有经验的导游的带领下进行攀登。贝加尔湖位于西伯利亚南部，是世界上最古老、最深、最清澈的湖泊之一，被誉为西伯利亚明珠，拥有独特的地质和生态特征，是自然界的宝藏之一。1996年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列为世界自然遗产。贝加尔湖长636公里，宽79公里，平均深度为744米，最深处为1642米，是地球上最大的淡水库，水体总容积23600立方公里，相当于北美洲5大湖水量的总和，超过整个波罗的海的水量，其净水绝对储量占全世界淡水储量的20%，储水量占俄罗斯湖水总量的85%。贝加尔湖是世界上最清澈的湖泊之一，在冬季，开放区域的水透明度可高达30至40米，在夏季通常为5至8米。贝加尔湖为大陆裂谷湖，形成于约2500万年前印度板块和欧亚板块相互碰撞后的强烈地震，使其成为地质史上最古老的湖泊。湖盆地处古老的冰川洼地，四周群山环抱，森林茂密，为众多珍稀动物提供了栖息地，有逾1700种动物及植物栖息其中，而且2/3为特有物种，是世界上唯一的淡水海豹，贝加尔海豹的家园。不仅是西伯利亚，而且是整个地球上最美丽、风景如画的地方之一。湖的沿岸地震频繁，有很多温泉，流域面积56万平方公里，有多达336条河流注入，其中最大的河为瑟棱格河，而其外流河为叶尼塞河的支流安加拉河，出水口位于湖西南侧，往北流入北极海。湖中有22座岛，最大的奥尔洪岛长达72公里。巧克力山位于菲律宾保和省中部的卡门附近，至少有1260座山丘，在超过50平方公里的区域内分布的山丘多达1776座，高度从30到120米不等。以其独特的地貌和壮观的景色而闻名，被誉为菲律宾的地标之一。其名字源自其在旱季时呈现出的巧克力的颜色，看起来就像是巧克力点缀在大地上，给人们一种浓郁的巧克力美味的感觉。关于它的形成，
地质学家给出了诸如石灰岩风化、亚海洋火山爆发、海床隆升等多种假说，但尚未就任何一个假说达成共识。但他们中的大多数人都接受这样的说法，即它们是由不透水粘土底部的水生石灰岩经过风化后形成的。无论起源如何，这片奇异的风景都吸引着来自世界各地的人们。1988年被宣布为菲律宾的第3座国家地质遗迹。大家都知道，无论是小土丘还是山上，总是少不了树的影子。可是巧克力山就十分特殊，小山丘周围的植被都十分茁壮，而且雨量也十分充沛。然而小山丘上却只长草不长树，这就有些奇怪了。据猜，小山丘的构造是石灰岩，由于常年风吹日晒，风化出的土壤比较薄，纵使树想生长在上面，也无力扎根生存，所以巧克力山就成了不长树只长草的小山丘了。猛犸洞穴国家公园位于美国西部肯塔基州中部的山区，是世界上有记录的最长的洞穴，以其广阔而壮观的洞穴系统、丰富的生物多样性和地质奇观而闻名。1981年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认定为世界自然遗产，1990年又被列入世界生物圈保护区名单。猛犸洞穴面积213.8平方公里，其名称与猛犸象没有任何关系，只是因为连接着入口和圆形大厅的通道长而宽敞，故而便以身形庞大的猛犸象命名。目前已探明洞穴总长度达640公里，数目每年仍在不断上升。洞里宽的地方像广场，窄的地方像长廊，高的地方约有30米，整个洞穴迂回曲折，可分出3层，洞中有77个大厅，最高的一座称为酋长殿，可容纳数千人。洞穴中还有3条暗河、7道瀑布。在雨季时，整个洞内都有流水，有些地方形成了瀑布。在旱季时，只有局部地区有水，产生地下湖泊。洞中栖息着130多种野生动物，包括14种仅生活在洞穴中的穴居动物，以及可以生活在洞穴内或洞穴外的是穴居动物。最不寻常的物种之一是无眼洞穴鱼，它已经适应了无光环境，不再长出眼睛。此外，还有穴蟋蟀、无色蜘蛛、印第安纳蝙蝠和盲螯虾等50多种洞穴生物。一些动物一直与世隔绝，仅靠河水提供养分得以生存。步道台位于挪威西南部罗加兰郡，是一块天然形成的巨石，高出吕瑟峡湾604米。在悬崖顶上有一个几乎平坦的顶部，大约25乘以25米，形状类似教堂牧师的讲台，故因此得名。直立的悬崖、巨大的崖面、平坦的高原、透彻的蓝天，是宏伟中点缀着内秀的地方。站在顶部，视野开阔，为观赏峡湾的好地方，给那些辛苦爬上崖顶的人们一个难以置信的观看吕瑟峡湾的角度。悬崖形成于大约1万年前的冰河时代，当时冰川的边缘到达了悬崖，来自冰川的水在山的裂缝中结冰，最终破碎成大块棱角分明的冰块，这些冰块随后被冰川带走，这就是其棱角分明的原因。在步道台上仍然有一条很深的裂缝。步道台是挪威标志性的自然奇观，为游客提供难忘的徒步旅行体验和吕瑟峡湾的壮丽景色。对于户外运动爱好者和那些想沉浸在挪威迷人风景中的人来说，这里是必游之地。武陵源风景名胜区位于中国湖南省西北部，由张家界市的张家界国家森林公园、索溪峪、天子山和杨家界自然保护区组成。1992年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列为世界自然遗产。武陵源以石英砂岩枫林峡谷地貌为其主要特征，共有石峰3103座，分布在海拔500至1100米，高度有几十米至400米不等。这种特殊的地貌形态被命名为石英砂柱峰地貌，是世界罕见的资源宝库，
具有极高的美学、生态和科学价值，野生动植物资源十分丰富，森林覆盖率达 88%， 素有奇峰3000、秀水800之美誉，被称为扩大的盆景、缩小的仙境。景区翠峰叠嶂，四季常青，峰石如人如兽，如气如雾，形象逼真，气势壮观。峰间溪流潺潺，峡谷幽深，春夏秋冬，四季四茂，姿态万千。晚古生代中晚泥盆纪时期，湖南西北地区地壳下降，发生大面积海禁，成为一片汪洋。武陵源处于川湘凹陷地带的深海处，靠近古路，接纳了由流水源源不断搬迁来的大量松散碎屑物质，经过沉积和漫长而又复杂的成岩过程，形成厚达500多米的石英砂岩，又经过漫长的流水切割、差异风化、重力崩塌等外应力作用，便形成了今天怪诞诡谲的枫林峡谷。斯特隆伯利火山位于意大利西西里岛北海岸，被誉为地球上最活跃的火山之一，以其独特的火山喷发模式而闻名。火山持续活跃，并经常从岛上的许多地方和周围的海域看到小喷发，从而使该岛获得了地中海灯塔的绰号。由于其活跃程度和相对较安全的观测条件，斯特隆伯利火山吸引了大量的科学家、游客和冒险爱好者。斯特隆伯利岛是由一系列富含钾的玄武岩和安山岩喷发而成。第一次喷发大约在20万年前，从16万年前开始，斯特隆伯利岛开始形成。在接下来的15万年里，熔岩流和火山碎屑沉积物形成了一座层层火山，最终被火山碎屑沉积物、火山泥流和熔岩流覆盖。新斯特隆伯利时期见证了现代火山大厦的形成，其中涉及众多的侧翼和山顶火山口崩溃。斯特隆伯利的活动已被历史学家记录了1000多年，从温和的脱气到熔岩流，再到猛烈的爆炸性喷发。1907年的记录表明，一次爆炸的强度足以震碎岛上村庄的窗户，而1930年的一次强烈爆炸则与引发小海啸的地震有关。最近一次喷发始于1932年，从那以后基本上没有间断过。斯特隆伯利火山几乎持续的喷发，使其成为火山学家和地质学家的宝贵研究对象。每隔几分钟或几小时，火山口就会喷发出岩浆和气体，形成高达数十米的喷发柱。这些喷发柱往往伴随着巨大的喷射声和火山灰的喷出。这种连续的喷发活动被称为斯特隆伯利式喷发。石林位于中国云南省石林彝族自治县，范围达350平方公里，以独特而壮观的石灰岩喀斯特地貌景观而闻名。2004年被列为世界地质公园，2007年作为华南喀斯特地貌的一部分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列为世界自然遗产。石林的形态丰富多样，展示了世界上典型的石林喀斯特地貌，尤其是健壮石林的风貌，气势恢宏，出神入化，造型丰富，曲折迂回，豪气与秀丽相融，奇趣与意蕴共鸣。每一片石林的形态各异，除了典型的剑状、柱状、塔状和蘑菇状石林外，还有许多难以归类的不规则状。石林国家公园几乎汇集了世界上所有类似的石林地貌形态，因而被誉为石林喀斯特博物馆。2.7亿年前的早二叠纪，石林地区为海洋环境，海底沉积形成了石灰岩，石灰岩受到力的挤压作用后，在垂直方向上产生了裂隙，之后水和生物等沿着这些裂隙向下溶蚀，随着裂隙的加深加宽，一个个石柱逐渐分离出来，再经过地质构造抬升，就形成了今天石林的壮观景象。石器时代便有人类在石林地区活动，数千年前，石林地区散落着大大小小的氏族部落，便是现今石林彝族的祖先。在长期的历史演化中，当地彝族人与石林地貌和构成石林的岩石、石灰岩结下了不解之缘。
不仅形成了适应于石林喀斯特环境的生存方式，而且形成了与石林景观密切联系的民族文化。泥火山也称为泥石流火山，是一种特殊类型的火山现象。与常见的喷发岩浆和火山灰不同，泥火山喷发的是由水、泥土、石块和气体组成的混合物。它们通常形成于富含泥土和沉积物的地区，如火山周围的山区或河流流域。泥火山不是真正的火成岩火山，因为它们不产生熔岩，也不一定是由岩浆活动形成的。泥火山是由于火山活动引起的水和泥土混合物的喷发而形成的。当地下水与熔岩或岩浆相遇时，水蒸气和气体被释放出来，同时泥浆和碎石也被喷射出来，形成一种类似喷泉的效果。这些喷发的物质在空中飞溅后会逐渐凝固成固体，并最终形成由泥土和岩石构成的锥形或圆锥形的火山喷发体。泥火山的喷发物通常是高粘度的，由于含有大量的泥土和沉积物，它们会迅速凝固，并在喷发后形成陡峭的斜坡。这些喷发物的堆积使得泥火山的形态逐渐增高，最终形成高达几十米甚至上百米的火山喷发体。阿塞拜疆及其里海海岸线拥有近400座泥火山，占整个大陆总数的1半以上，而且大部分泥火山都处于活跃状态，其喷发过程是周期性的，持续时间也相对较长。喷发期间会不断地喷射泥浆和碎石。西里尔湖位于澳大利亚西澳大利亚州南部勒谢什群岛的中岛上，因湖水会呈现独特的粉红色而闻名，是世界上仅有的几个粉红色湖泊之一，亦是一处令人惊叹的自然奇观。西里尔湖长约600米，宽约250米，湖水呈现出鲜艳的粉红色，这种粉红色是由湖中称为盐藻的一种微小的单细胞藻类植物和称为盐水菌的一种特殊类型的细菌所引起的。这些微生物在湖水中繁殖并产生一种红色的色素，即使将湖水取出来放入容器中，其颜色仍然保持不变。尽管湖水呈现粉红色，但西里尔湖的水并不具有危险性，对人体没有任何伤害。实际上，这个湖是非常咸的，湖水中的盐度比海洋还要高，这使得人们在湖中浮游变得非常容易。西里尔湖周围的景观也非常迷人，湖泊四周环绕着郁郁葱葱的绿树，形成了鲜明的对比。湖水与岸边的沙滩交相辉映，形成了一幅绝美的画面。湖水与蔚蓝的天空相映成趣，使整个景色更加壮观。从湖泊上空俯瞰，粉红色的湖水与周围的自然环境融为一体，给人一种梦幻般的感觉。好了，这一期的视频就为您介绍到这里，别忘了在影片下方按个喜欢，以及订阅这个频道，并打开接收通知。希望你会喜欢这一期视频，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